你们天天的喊单子单子，在我们这儿是不可能有单子的啊，厂子就满的啊，兄弟们。第一个开月更换2条轮胎，更换前轮手震。本田4R V维修基盘异响，更换后刹车片，做个常规小保养。大众宝来更换轮手传感器。在中强就维修就保养，如果你们没得一个特别信任的地方，可以来中强车展体验一下啊。在我们这儿需要换就换，不需要换绝对不会让他换，当自己车一样搞。修车养车，照样全不花冤枉钱。